只有1米多宽的阳台，如何同时拥有洗衣机、烘干机、壁挂洗衣机，再加洗手池和清洁工具储物柜？今天来说下我家阳台洗衣柜水电布局。我家只有1个阳台，所以能利用的地方也都尽量利用起来。首先把原本空调外机的位置砸了，这样就多出来接近2个平方左右的空间，然后砌上新墙。壁挂洗衣机想要做出这样电线、水管不外露、非常干净的感觉，这里就需要预买1根50管，插座、下水管都通过这个管子通到洗手池的下柜。为了这边的洗衣机、烘干机可以靠墙放，并且开关方便，洗衣机、烘干机的插座、水管也全部接到洗手池的下柜。这样下柜总共留了3个插座，一个是壁挂洗衣机，一个大洗衣机，一个烘干机。然后又考虑到烘干机位置离这里比较远，这里上方就保留了一个备用插座，以防烘干机插座够不到。我家阳台宽150公分，这样做完之后还剩下20公分，可以做这样的载柜放清洁工具，太实用了。最后是详细尺寸图，觉得有用的话下载保存给你们的水电师傅吧。